诶，诶啊，袂记你摕。插队嘛。哇，有翻的翻，对。打给棍子。啊，唔对，飞机的翻。今天浪况还算平稳，只是外面偶有涌浪。好风光啊！对啊，有棍子，不就伊。海产，这个海产。不干的哦。哦，是哦。这个是吧？我们也有小黄斑。高母啊，大只高母。今天的狗母梭还蛮肥的。嘎啦，一件。该讲有这，唔咪啦，这唔免啦。靠呀，北靠那北靠啊。是啊。看来今天只能钓钓红盘，跟竹夹鱼打打牙祭了。抖鱼吗？大货。高母啊！大货。哎，对吧？石斑可以吃的。有花生。花生来了。有的红盘体型还蛮不错的。哎呀，我回到那边。对，不一样。大不快。辉哥想钓一些大竹夹鱼回去做一夜干。不错啊，加了
今天钓鱼真是诸事不顺，先是出门忘记带虾，中间换点又突发侧浪，结果新买的鱼探机整组落海。慢，你慢过来，好。现在又遇到线组缠在引擎上。这一哦。以后出门钓鱼，先看一下黄历好了。那么打那又要点啊，还有很多的，有一些没有用的，那就做一面竿。我才钓顶多差不多，我留10只要做一夜竿的。好，不想做那么多。一钓啊，怎样是还乐？两波怎样呢？还得还乐牌啊。哦，放油在了。好，看一下今天的渔获。然后去钓大的，他都钓门口礁。我拢这样了哦。嘿，东南点哦。好，做一种。好。现在放我的。人工收容机。应该是吧。钓大家还是蛮困难的，对，这个要功夫。拜拜。